Hello，今天这个聊一聊回国，暑期回国准备工作我这儿这个差不多想到的事儿呢，跟大家这个分享一下呃这个是什么呢？忽然我跟我这个下面的 technician 那天这个通话一通话呢，他那边稀里哈啦又咳嗽又打喷嚏我听出他的流鼻涕声音。我说怎么了？我说是病了。他说又阳了他说又阳了。我说为什么呢？他说他这个一坐飞机就生病就生病，每次都是他说基本上每次都生病。所以说呢，像我想起来了这个话题有必要聊一聊大家知道很多人应该是都准备回国看一看像我也是很多年没有回去了说这个看一看父母但是呢，大家要知道疫情虽然结束了但是这个病毒基本上可以有一点可以肯定就是与我们同在与我们同在和流感一样永远消失不了了混合在一起了。所以说呢，有必要分享一些这个作为一个医疗工作者的经验虽然是医疗工作者，医生也好，是什么也好，像我这种药剂师也好也要保护自己也要保护，因为我们也是人在病毒面前人人平等对吧？怎么来讲呢？尤其是长途飞机我想呢有几点要保护工作要做好头一点对于这个预防尤其是对这个病毒的这个新冠也好，甚至还是 flu 也好，首先一点保护自己怎么？大家猜一猜最好的保护方法是什么？疫苗疫苗对这种病毒 virus 最好的保护方法其实就是疫苗所以说呢，如果你这个想回国坐飞机长途，尤其是长途的话呢，最好如果你非常谨慎的话最好确定一下自己的疫苗已经都打了都打齐了，这是第一点然后呢，就是其他的，就是你自身的这个免疫力来保护你自己还有呢，就是通过其他的东西工具也好，外部的手段来保护自己。首先呢，如果这个想安全起见的话呢，大家知道这个当时疫情非常肆虐的时候头一个非常这个短缺的物资就是什么呢？就是口罩所以说呢，如果你想多加一层保护的话就准备好口罩准备好口罩，坐飞机戴上口罩。然后呢，就是这个还有一个把住这个病从口入关什么叫病从口入就是当然要勤洗手勤洗手。在日常生活中洗手不是什么一件难事儿，对吧？但是呢，在飞机上呢不太方便，所以说呢，大家这个准备好了一些这个消毒用的这些湿纸巾勤这个擦一擦手尤其在吃东西的前面擦一擦手这是必要的这是必要的然后还有什么差不多就这两点一个是戴口罩第一个，然后呢，勤洗手，把手消毒消毒，尤其是你出去过这个洗手间什么的，摸过这个门把手回来呢，一定要把手消一消毒消一消毒这两点做到了，应该就差不多了。但是还有一点这是我个人的经验我只分享不能作为推荐因为我非常谨慎如果推荐出来的毛病那我还要承担责任。我只是说我个人的要做的措施我说的几点疫苗我也打了这个口罩我也要戴勤洗手、勤消毒这个我是肯定要做的，对吧？还有一个呢，就是还是从这个提高自身的免疫力上面来下手我一直在疫情期间呢，我一直也用这个而且呢有时候我这个感冒的时候呢，说是 flu 也好呢，我会用这个我觉得对我的预防也好或者恢复来好恢复来讲，预防也好，恢复来讲都特别的有帮助特别有帮助。就是什么呢？就是 multivitamin这种叫 Airborne，OK，Airborne
它有几种形式啊，这种啊它没开罐啊。当时我这个家里存了一大堆啊，因为小孩去学校嘛啊，让他每天吃一点。这是这个 chewable 啊，不用水的。我想呢，如果比较方便，你在飞机上面在哪里呢？如果没有水的话啊，直接你这个放嘴里嚼吧嚼吧，你就咽了啊。这个呢，我一般在家里呢，出去旅游的话呢，啊，我都用这个，用这种，这有点像汽水啊，把你弄一杯水，然后你放这个，这开过没开过？啊，你就是一种药片啊，你放在水里之后冒气儿，然后它就整个在水里散开了，然后你就喝下去就行了啊。按照它的剂量服用啊，按照它的剂量服用。我个人啊觉着这个对我的这个抵抗，当时疫情特别肆虐的时候啊，我也一天我按照它的剂量我也服用过啊，我觉着挺管用啊。还有就是说这个对我来讲，我觉得它特别管用。怎么管用？预防你其实是预防来讲，你说哎，也许是它起到作用，也许是其他的方法，戴口罩有作用。但对于我来讲啊，我这个感冒的时候，就是 flu 有感冒的时候，或者这个流感的时候呢，这个喉咙痛啊，或者是有流鼻涕这些症状呢，我知道自个儿生病的话啊，我会用这个，我觉得啊，一般来讲，2、3天啊，症状就会迅速的消失啊，比我不用这种东西的话啊，这个恢复的要快啊，恢复要快，这是我个人的感觉啊，个人的感觉。这个呢，其实呢，叫什么？它是这个 multivitamin 啊，都说什么草药也好啊，就是多种维生素啊。其实主要含量你去看啊，它是那个 vitamin C 啊，维生素 C 你去这个沃尔玛也好啊，还有这个 local 的一些药店里面都有卖的啊。它的这个最早的牌子出来就是 Airborne 啊，但是呢，有其他的啊，是这个自己的店的牌子啊，跟它东西差不多啊，它跟它的牌子不一样啊，但是呢是它自己店的牌子或者是其他的牌子啊。这个牌子呢相对价钱要高一点啊，其他的牌子价钱相对要低一些啊。但是呢，对于我来讲，我觉得这个便宜的那个低价格的那些杂牌的我也用过啊，但是我还觉得这个口感要比这个其他的杂牌要好得多啊，还是那价钱决定了一些东西啊，对吧？还有一点就是这个东西呢，如果因为应该它有糖分在里面啊，是甜的嘛。如果你有这个糖尿病的话注意一点看看读一下标签，因为字太小，我也没有读啊。你自己看一看看标签写的什么，或者你咨询一下医生啊。如果你有糖尿病的话，看看你是不是可以这个服用这个东西，或者你找一找它有没有这个不含糖的给糖尿病人这种准备的这个特殊的这种剂量。OK，All right，so 马上就要回国了也这是一个这个为了保护自己这个做好自己的健康方面的保护做好的准备希望呢对于大家也有一些帮助。假期回国旅游愉快。